螺牙龟使用教学。螺牙龟用于确认螺丝的牙距。螺牙又分外牙及内牙，内外牙尺寸需一致，才能锁在一起。螺牙尺寸不一致，则无法锁在一起。使用螺牙龟时，请将固定螺丝稍微松开，牙龟就会自己跑出来。本螺牙龟为公阴两制，55度标示为阴制，60度标示为公制。测量范围0.4公里到6.0公里，将预测量的螺丝与牙龟一一比对。若牙龟与螺纹紧密吻合，则表示牙龟上显示的数值为螺纹间距。照着测量出来的螺纹间距，即可找到与之匹配的螺母。